白色的原本旧的中信金总部在闲置多时之后，最近总算顺利卖出。大楼闲置超过一年，外墙上原本贴的广告都已经剥落老旧，原本传出底价超过200亿，现在经过价格修正后，最后以151.22亿卖出，算下来中信银获利约70亿。如果年底顺利入账，渴望挹注每股税后盈余0.38元。这个案子其实努力了大概已经是一年多了，那不断的经过这个新舞台的这个负担啊，不断的去跟市政府谈，这个楼是要尽速的能够拆掉，由中信集团他留下了5%去跟这个95%的这个整个合建，换句话讲是卖一个95%。我们只有承担困难，解决困难。而这一次大手笔买主，其中一个就是英奇的新路控股。新路控股和外资子乐开发一起成立了硕和开发，两家公司虽然同为得标人，但之后将由硕和开发持有土地所有权，改建后渴望变成45层楼。的饭店复合商场。看我这个案子也给台湾这整个这么冷一个东西市场里面带来一束的阳光，所以这个应该是有振奋人心的。但是这样的振奋人心是不是在于这样一个处于冬天的市场里面有一个另外一个带动的作用，我倒是也不这样认为。假设仍然还在缅怀过去比较灿烂日子的话，那么可能你会流落到数不动产而不是数钞票。这将是英奇继亚洲信托大楼之后在台湾第二间饭店规划，选在房市寒冬为机入市，也让冰冻好久的市场露出一点点曙光。三立新闻郑龙丁现场报道。